行啊，你用全力来跟我过两招。七师兄赐教。啊啊啊啊、你一个炼气六品，跨我一个断铁二品，你知不知道你的玄铁剑法为什么会输啊？啊？为什么？因为你是个窝囊废。 你再怎么看我，你也是一身猪了的窝囊废了。我都不知道灵剑派是不是瞎了眼选你做内门弟子。我要是你啊，我就不丢人现眼，赶紧收拾包袱走人了。我，你，你什么？啊？哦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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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差点忘了，你是苍兰国师之子。我要是你爹，我要头痛十几年，生你这一头猪。对不起。 你爹可能跟你一样是一头猪，大猪、小猪、粉猪、花猪。<laughs> 够了！<laughs> 不许你再侮辱我的父亲！啊啊啊 朱果的力量果然被激发出来了，这种威力，啊！莫非王璐师兄你刚才是故意？可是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我都怀疑你们缥缈峰的人是不是猪？为什么两年都没有人发现战士是需要怒气值的呢？王璐师兄，刚才那一剑就是玄铁剑的真正威力了。废话，灵剑派以剑闻名，你的玄铁剑法那么厉害，你以为像你以前用那么菜啊、哦？哎。 因为怒气池没了，所以说修法跟修心一样重要。所谓修心，就是你能随意的控制自己的情绪力量。哦，王路师兄还真是不问多识，什么都知道。好了，来吧，咱们再骂一轮。哎，等等，了解了师兄你的良苦用心之后，我觉得，我就觉得，觉得，嗯，你觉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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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觉得，觉得，觉得，耶！ 这胖子爆发力惊人呐、啊，使出了至少二十次完美的玄铁剑法，我周身的骨头都几乎被他给震碎了。但是体内诸果的药力也彻底的挥发出来，不仅抗击打能力不断增强，而且感觉到身体时时刻刻都在自我修复。这就是第八重无相剑骨的境界吗？啊啊啊啊啊啊 阿娘、啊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放心，就算全世界的男人都死光了，我也不会对你下手的。喝药。那我怎么会在你房间啊？你在无相风练功，练到走火入魔了，幸亏我及时出现，才把你救了回来。啊！你的无相剑骨现在应该已经到了第九重。啊 这是一个突破阶段，也是最危险的阶段，稍有不慎啊，就会爆体而亡。所以你晕倒什么的不用在意啦。有没有搞错？这坑爹师傅，这么大的事不跟我说？这件事啊，你还真的误会你师傅了。你以为我为什么会及时赶到啊？他早就在你的房间放下了守护符，但凡你有任何危险，会立刻召唤我过去。说实在的，你师傅这个人虽然卑鄙无耻、阴险狡诈。 但你毕竟是他第一个徒弟，他对你还是很上心的。你们都以为他是为了逃避掌门的唠叨才离开灵剑派，其实这一次他真的是为了替你出头，单枪匹马去了君皇山。什么？